今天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冰箱压缩机。大家都知道，压缩机在智能设备里面算是核心部件了，而且它需要在全封闭的环境下工作，不能与水和空气接触。在压缩机上面都设计有3个通向外界的端口，稍细一点的再端就是出气口，再端就是回气口，这个就是我们习惯说的工艺接口。在3个端口中，出气管用的空心管要比其他2个端口细一点，这个是比较好识别的。我们在更换压缩机的时候，其实这个回气接口和这个工艺接口是通用的。在更换的时候，可以根据实际情况，把低压回路任意焊接在2个端口。谢谢大家收看，下次。